苹果叉更换触摸，把尾插螺丝拆下，把屏幕打开，把屏幕螺丝拆下，把听筒环线拆下。拆完以后，我们把原台写到触摸上，不写会没有原台显示。写完以后，准备分离支架，拆支架的时候又要慢一些。拆完以后，准备分离触摸。分离完以后，我们测试一下。测完以后，准备出胶，把胶摊干净，准备贴合 OC 胶。贴合完以后，准备贴合盖板。贴合完以后，我们准备出泡。出完泡以后，我们准备装机，把所有螺丝装上，屏幕排线扣好，所有盖板装好，装完。